像这样的破铜烂铁，你们是怎么处理的？是卖给中间商挣点差价，还是想像我一样让它更有价值？今天我就告诉大家，其实这些破铜烂铁里面是都含有锌的，比如黄铜，40左右1公斤，分离完后。黄铜变紫铜，价格几乎翻了1倍，分离出来的锌就更不用说了，可以卖到200多1公斤。现在你看到的就是刚刚分离出来的锌，一想到200多1公斤，心里就乐开了花。再看看炉内的紫铜，红的发紫，这就是我想要的颜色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吧，喜欢就点个关注吧，感谢观看。